人家他也不跑，那身体他说今儿腰不行，他说我今儿安排他，他就不跑。不要闯看。喊到屋里，我妈是哪几点？不在屋里。等会儿出去净在这玩，吵死去了。我你把灯儿闪到这儿。把灯开到闪闪，你等。包包，左边红包包，右边红包包。我这边两红开关，我这边两红开关开红。哦对，今天是什么时干？常干的。喂，家内。我们是干这。高要机器的。我们还是高的，还有2个人没打。你们多少都是自然有人会的。对。